军人的生活就像一杯酒，初饮时微苦而且辣，随着时间的积蕴，会慢慢品出它的醇香与甘冽，又是一辈子也不醉。有时沾一滴就热血沸腾，一壶老酒面香醇厚，一首军歌情意悠悠，一群战友知心牵手，一段军旅天长地久，一条短信送去问候，祝福我们共同的八一建军节快乐。一首军歌情意悠悠，同在军旅天长地久，一群战友永远朋友，一条短信送上问候，一个心愿美满幸福。一首军歌多么嘹亮，一群战友多么团结，一份坚持多么可贵，一份困苦谁人知晓。建军节到了，向曾经当过兵的战士们敬礼，愿你们在坚强中能够收获幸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